大家早，我是 U 以，我今天早上要去工地上班，好冷哦，早上怎么那么冷啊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U 以。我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然后因为失业了，所以我又回到工地上班。我第一次做这种正式的、长期的工地工作。我之前在工地都是做兼职的，就是那种短期的。其实工地不管是疫情期间还是平常的日子，它在澳洲都算是一个热门的职业。但疫情的时候更是，因为它没有受封城的影响，照样可以工作，照样可以领薪水。然后很多人都会问说，女生在工地要做什么啊？搬重的会不会很辛苦啊？有很多问题，就跟我妈妈担心的一样。那我现在就来告诉大家，我们在工地都在做什么吧。我现在在买咖啡，然后老板说我今天上班请我。其实我封城期间找过很多工作，找了做咖啡的早餐店、工地跟送餐。但是我觉得因为送餐会接触更多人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我要工地好了。然后薪资也还不错，就是封城期间加减税这样子。我觉得很有趣的是，早上早起的大部分都是工人。我的咖啡洒了。是高空作业，所以就是都要绑这个绳子，以防东西掉下去，所以东西给洗就变得很多。好晃好晃哦！啪啪啪！升降梯、爬楼梯，好晃啊，好可怕！我今天才发现，我工作的地方这边是雪梨塔，这边是雪梨塔，然后另外一边是雪梨大桥，所以我在中间。另外一面还看得到歌剧院。它那里面的那个灰已经很久了。扫完，然后就塞海绵。那这个是已经昨天晒过了，然后海绵绝对不可以超出你要打胶的这个平面，最好近一点。像它这个，你一定要把它塞进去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这其实很深嘛，你就拿铲子戳进去。好，就是它至少要比你这个面进去。是我刚刚打的，蛮漂亮的吧？切的才会漂亮。我干活有一点洁癖，干净。你可以很干净。漂亮哦。因为我们算高空作业，所以所有的东西都要有这种链子扣起来，包括安全帽也是要扣这个，不然就是东西掉下去很危险。今天一直扛着这支胶枪走来走去，觉得自己很像职业军人。所有给西背在身上就是这么多，看起来很像菜市场卖菜的欧巴桑。嘿，帅哥，导铃哦。基本上我来工地必备的东西就是白卡，算是澳洲这边的工作安全须知，然后安全帽、工地的荧光衣服，还有很重要这个钢头鞋。钢头鞋越脏，通常看起来会厉害。我朋友说这种新鞋子就是菜比巴才穿的，因为太干净了。有的大一点、好一点的工地啊，甚至他们还有盥洗室，下班的时候可以直接在里面淋浴的。休息室就很大，5间，然后你可以选自己喜欢的位置。我们的就比较小一点，没得挑。
其实你问工地有没有辛苦的地方也是有啊。其实对我来说最困难的地方就是户外的，我之前都做室内的，我第一次做这种户外的就变成是要很耐热，因为中午的时候真的很热，我无法想象夏天有多热，因为我有热过敏，就是我只要发热眼睛就会肿，所以我过敏药得深深吸带。就有人问我说，这么辛苦的工作干嘛去做？让老娘爽啊！然后我现在下班了，其实打交来说不是太累啦，交枪真的是有一点重，但是其实跟搬东西比起来，我觉得真的好很多了。这不太吃体力，难怪这比较适合女生做。那一般我知道的工作就是那种砌砖啊什么的，都还蛮吃力的。所以女生大部分都是打胶跟油漆比较多，我听说。打胶其实是一个还蛮艺术品的工作，因为它是整个楼面的外观，所以你必须把外观弄得漂漂亮亮的，蛮吃那种强迫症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是会蛮喜欢这份工作的吧。我觉得这个工地有2点对女生来说是最不公平的。第一点就是厕所，就不管你再大的工地，女生厕所都还是很少。我甚至有遇过一个工地，上个厕所就要走10分钟才有办法，来回就20分钟的那一种。另外还有一点就是男生跟女生比例不太一样，所以女生有时候被骚扰是很正常的事情。我自己第一次工地上班就遇到袭胸的事情，就是如果遇到任何状况，都记得要跟老板说，就是跟工头说，这样才会有人保护你。今天要去买一些工具，如果要买一些衣服啊、鞋子之类的话，我觉得 Kmart 的东西还不错又便宜。如果是工具类的话，邦尼很多，所以我明天要去逛邦尼。拜，传说中的邦尼在那里 ，Go go。这里有点像 IKEA 的仓库，可是他卖的都是工人的东西。真的哎，好应有尽有的感觉哦。所以马吉塔柜都在这里，绿成一片，好帅。唉，新玩具到手，这里也卖很多工具啊、衣服啊之类的，也是跟工地相关。然后关于薪水的部分，我的时薪是25块钱，然后一天是10个小时，所以是250。那一个礼拜6天下来就是1500块钱，折台币的话是3万块，一个礼拜是3万块台币，一个月下来的话就是12万台币，新手价12万，所以我觉得其实还不错啦，就是赚得到钱。以上就是我对工地的认识啦，因为我还是菜鸟，如果有说错或是不够明白的地方，请编小力一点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，或者是你封城都在干嘛呢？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喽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帮我按喜欢、分享。